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的多人小说剧《超级女婿》，作者绝人，领衔演播幻音空，制作人妙儿姐，后期林峰。第2289章。但是这十几分钟的时间对于韩三千而言却是度日如年。身体本就不多的能量就如同水在高温下的蒸发一般，源源不断的从身体当中流失，龙族之心甚至完全在韩三千的体内就干涸了。而让韩三千担忧的是，他担心的是终归还是发生了。当能量消耗完毕之后，那些隐藏在空气之中的混沌之气又开始对韩三千的身体进行腐蚀。如今的韩三千只感觉浑身似乎哪儿都疼，伸手一摸之下，只摸到了自己身上如同烂泥一般的稀软，手指之上更是沾了很多的粘液。而低眼一看，这些粘液却并非其他，而是自己身上的血与肉。它就好像是一个冰激凌一般，身体正在快速的融化。照这样下去，要不了5分钟，我就得被这家伙彻底消化了。不行，必须要想办法。韩三千想到这里，试图用能量抵御，但是身体所有能量却早在大战中消耗完毕，如今饕餮着肚子里，又将这最后一点气力榨干。怎么办？再不想的办法，我就得死在这里面。死马当作活马医，你吸老子，老子就吸你。话音一落，韩三千动了，然后他整个人气门大开，同时催动完全干涸的龙族之心转动，疯狂地开始吸收外部的能量进入体内。这也就意味着韩三千在饕餮的肚子里不仅没有用力去保护自己免受混沌之气的腐蚀侵蚀，反而还在此时气门大开，让所有混沌之气往身体里灌。这种做法和找死有什么区别呀？就如同明知外面硫酸成河，却还要张大嘴巴将那硫酸吞进肚子里，除了加剧死亡，还能有什么效果呀？你疯了吗？你在找死啊！魔龙之魂的声音在此时适当的出现，语气当中充满了焦急和愤怒。尽管可以理解韩三千在这种情况下的压抑，太如此自暴自弃不等于这解决问题，反而会加速问题的严重性。那你有什么其他办法吗？韩三千稳定心神，不运气也是苟延残喘啊，我身体能量已经被掏空了，外表也在不断的腐蚀，与其如此，不如死个痛快，岂不是更好？面对韩三千如此发问，这魔龙也不知道该如何回答。是啊，韩三千的话也并非没有道理，与其悲哀的等待死亡，倒不如主动拥抱死亡，起码死的没有那么窝囊。况且你说过混沌之气既能够吞噬万物，但是也能化成万物，饕餮可以用混沌之气来腐蚀我，我为什么不能用混沌之气来腐蚀这饕餮呢？魔龙眉头顿时大皱。你的意思是你要把混沌之气收为己用？要不然呢？他吸老子，老子就吸他呀！魔龙之魂顿时无话可说，如此狂妄又大胆的想法以及做法，即便是活了不知道多少万年的他，也绝对不敢有如此疯狂。但是韩三千这小子却敢做，而且不带丝毫的犹豫。要知道，如果将混沌之气吸入身体内而无法消化的话，那等于将毒药灌进了身体，那个时候想要后悔便来不及了。这简直就是要么生要么死的玩法，这得是多么不要命的人才干得出来呀！但是魔龙之魂所想的不一样的是，韩三千恰恰就是因为太过于爱惜这条命，深知留着这条命是有多么重要，才会做出如此疯狂的举动。天要亡我，我必逆天，这便是我命由我不由天啊，更是爱惜自己生命高过一切的最终理念。当韩三千气门完全放开，龙族之心也缓缓地转动起来的时候，黑暗中隐匿的混沌之气也开始因他身体吸力而随着他周身缓缓地移动，紧接着盘旋，最后顺着韩三千的气门进入韩三千的身体之中。
混沌之气刚一进入韩三千身体，韩三千忍不住痛苦大喊，那痛喊声惊天动地，凄惨无比，在这黑暗的世界里无尽的回荡。是3000的声音。那头后进来的莫阳等人刚刚进来，还没有搞清楚状况，却在此时听到了韩三千凄惨无比的喊声，不由得一个个心提到了嗓子眼儿。声音是从那边传来的。刀十二顺手一指，整个人一马当先，朝着那边方向赶去。当一行人顺着声音找到韩三千的时候，3个人顿时都傻了眼了，甚至柳芳还因为害怕躲到了他们俩的身后。此时韩三千身体完全融化，就如同一堆被燃烧过的蜡烛一般，身躯已经完全融成了一堆烂泥滩，就是烂肉泥滩，只剩下了一个脑袋还立在外面。即便是自己的好兄弟，但是莫阳看到了韩三千此时的模样时，还是被吓了一跳，整个人大惊失色。怎么会这样？刀十二也算是一个性情中人，胡起来胆大包天，可是一样在此时忍不住闭上眼睛，把头别向一边。自己兄弟恍然间已经变成如此惨状，他的心情自然是难受异常。他妈的，这该死的饕餮，有种你把老子也消化了，否则我刀十二发誓，终有一天必取你狗命，为我兄弟报仇。因为韩三千的入定眼睛一闭，所以被刀十二等人误认为已经死了。可是只有韩三千自己知道他没有死，即便混沌之气进入体内以后，就如同那万虫钻入躯体一般，疯狂地啃咬韩三千的血肉甚至是筋骨，但是韩三千依然还在坚持。即便韩三千早就痛到数次昏厥，然后数次秒醒，他深知如果自己扛不下去，那会意味着什么？那意味着自己将会死，更意味着自己将永远无法和苏营夏以及韩念再见面，这绝对不是韩三千所能接受的结果。就算你是剧毒，就算你是恶魔，你也休想占据我对生命的渴望。内心怒喝一声，整个人强行催动龙族之心，将所有混编在体内的混沌之气全部就导动起来。本集已唠完，下集接着唠。